春天的场景是多彩的，樱花盛开时漫天的嫣红，加上杜鹃山茶花的共襄盛举，鲜艳的色彩渲染了整个山林。走在花丛间，除了赏花，还不时闻到随风飘来阵阵的花香，更有许多蜂蝶穿梭在花间，蝴蝶美丽的身影和小蜜蜂嗡嗡的振翅声，交织成歌颂春天的天籁之音。没错，花是春天的主角，理当受此礼遇。这时候提到了风，有没搞错啊？当所有人目光集中在盛开的百花身上时，枝头上有些小家伙默默地美美地冒了出来。鲜绿的身影在阳光的照射下透出晶莹的绿光，微风吹着，艳红油亮的新芽仿若小火焰般跳跃着，令人有一股迎接新生命的喜悦。风和鹰的邂逅并不是偶然的，只是我们从来都没去注意而已。从现在开始，每年的春天，除了赏花，也看看新风吧。谢谢您的收看，下个影片再见了。